允文允武，在各种领域都闯出一片天。不论是浪漫隽永的文学创作，或是经典的故乡小吃，还是 Q 弹的甜品料理，一位挑战极限的真情汉子。起飞了，过去了，成功了！一场惊心动魄的飙风特技，漫步美丽的渔港古城，享用香甜的宫廷点心，品尝滑嫩的海鲜佳肴，欣赏化腐朽为神奇的艺术巨作，就让我们走进宁波象山，相遇精彩故事。我从哪里来？我的故乡在远方。为什么流浪？流浪远方，流浪。为了天空飞翔的小鸟，为了山间清流的小溪，为了宽阔的草原，流浪远方，流浪。这首《橄榄树》的作词人是两岸都非常受欢迎的女作家三毛女士。今天我们来到她的祖居，现在就跟我一起了解三毛的世界。每想你一次，天上飘来一粒沙，从此形成了撒哈拉，好美哦！在有限的时空里过无限广大的日子。好，我们到三毛祖居了。然后今天请了一位小姐姐来帮我们介绍。首先映入眼帘的是小沙女这三个字，也就是她89年唯一次回乡的时候啊，乡亲们给她取的。字什么是三毛自己写的，我们这边是属于小沙镇陈家村，她对，她是我们小沙的女儿，也是大海的女儿，所以说叫小沙女，这是她第二个笔名。小沙女，对对对对。了解三毛传奇的一生就从这里开始。老师，你知道他的笔名是怎么来的吗？您跟我们说一下。好的。因为他的笔名呢，就2岁的时候看了第一本漫画，张乐平笔下的《三毛流浪记》，对他产生了浓厚的兴趣，所以说呢，还给自己取了笔名叫做三毛，也成为了永久的三毛。这边是他的爱情和荷西的爱情故事。他们两个是1973年两个人在西撒哈拉阿勇法院公证结婚，两个人一共生活6年。老师，你来看，他们的结婚纪念礼物是荷西送给他完整被风化的骆驼头骨。哇，所以说荷西比较懂三毛的一个人。可以跟我们说说这个骆驼吗？为什么说他是比较懂他的一个人呢？像我们别的女生都喜欢首饰啊、画画啊，但三毛不一样。他的一本书里面叫《我的宝贝》，就是记载着他每一件宝贝有一个故事分享给大家。他就喜欢这些人家不需要的东西，在他眼里面都是一个宝贝。是。所以他非喜欢到撒哈拉去，荷西就到撒哈拉沙漠工作，找好稳定下来，把他带过去。很厉害，你看他，对，他大半个地球都有他的足迹。你看一下，你知道吗？他在1981年台湾联合报的资助下，进行了中南美洲12国考察，写了很多的游记，后来以《万水千山走遍》出版，在台湾当时很火的。对，是，对对对。老师，你没发现三毛非常时尚的？他也是走民族风。对对对，他波西米亚风比较那一块比较多，是他走到时尚的一个前沿。你看他现在的服装到现在都还是很流行。对对，用咱们现在的审美观都一点不过时。这是他当时背过的包包和穿过的鞋子。这双鞋我有一双很像的。对啊，是是是，现在年轻人都还在穿呢。是是，对对。现在也流行 T 恤穿一个花裙的。穿衣打扮一点都不冲突的。没错。花开终有时，三毛是1991年1月4日48岁那一年，在台湾荣民总医院此去世了。虽然三毛不在了，但是他的文学影响力一点都没有减。是，凯凡老师，你知道吗？三毛的读者现在都是哪个年代的读者比较多吗？应该都
有，因为我小时候也有念过他的作品的，是吧？对，虽然他离开的时候我还很小，可是可以从他身边很多人帮他做了很多传记，也可以了解到他其实是一个非常有个性，但是又很温暖的人。是的，现在00后和10后的小读者都有的，都还在看他的书。对对对，就是他的书，也就是鼓励年轻人去行走，去创造。是。三毛的文字隽永又美丽，信手拈来都是金句。我最喜欢就是这句话，在我的生活里，我就是主角。对对对，一个人至少一个梦想，有一个理由去坚强。三毛的一生充满了传奇，他是作家、画家，也是旅行家。他的创作充满了浪漫、爱情、梦想，还有异国情调。超凡的人生经验使他成为跨世代的青春偶像，可谓是海峡两岸才女的最佳代表。漂亮的姑娘，27米的大帅哥，对啊，我就娶她。凡凡，我们三毛祖籍参观之后，下面我去带你们。我们三毛文化村有一家特别特别好吃的一个餐厅，叫三毛家宴。三毛家宴，对对对，所以我们可以品尝到它的特色菜。好的好的，现在我带你过去吧。好啊好啊。三毛在撒哈拉沙漠的时候，给她的老公荷西做的第一道菜，你猜是什么菜？啊，这范围好大哦，就是粉丝鸡汤哦，粉丝鸡汤。来，我帮你盛一碗尝尝。三毛女士手艺很厉害。对呀，做的第一道菜，有粉丝，有蘑菇，这个鸡是我们山上放养的鸡。王老师，为什么他做给他先生的第一道菜是这个粉丝的汤？因为三毛和荷西是1973年在西撒哈拉沙漠结婚，结婚不久之后呢，他的妈妈从台湾给他寄的粉丝过去，收到的第一份礼物，所以他就非常的期待，非常的开心，和他的丈夫一起分享家乡的美食，做的第一道菜就是粉丝鸡汤。粉丝也是我们很多留学生出国的时候一定会带的，因为很方便。对对，但是对于荷西来说，他们那边没有。然后他就问三毛，哎，这是什么？这是天上下的雨吗？然后三毛给他开玩笑的说，这是我们台北下雨被冬天被冻住的雨。哇，好可爱哦。对对对的，有点小甜蜜的料理。对对对对。好，我们下一个菜也是我们受这里的顾客最欢迎的，就是家乡的味道。三毛89年回到舟山故乡，哎，最喜欢的一道菜就是用地瓜做的地瓜饼。这个是用地瓜做的？对的。我刚刚以为是虾片。没有没有，你尝尝看。好。是不是很脆很甜？有一点像我们的蜜地瓜，然后做成饼的版本。对对，他在家乡来的吃的第一道菜。他吃的不是真的是菜，是家乡味。好熟悉的菜，又有什么故事呢？他母母家里面给他烧的一个土特产，我们那个红烧肉烧旺炒，旺炒烤肉。因为他走过万水千山，走过整个全球都在走，所以什么样的美食都吃过，吃过之后感觉还是家乡的味最足最好。那这道是在撒哈拉沙漠吃的吗？对，这道菜呢，因为第一道菜我们讲过了，第一道他喜欢吃粉丝，所以说呢，萨摩粉非常爱他的荷西丈夫给他做的第二道菜就是蚂蚁上树，他的书中撒哈拉沙漠里面也记载过，这道菜呢是荷西比较喜欢吃的其中的一道菜，而且呢，荷西的朋友带到家里去必点的一道菜，叫蚂蚁上树，因为他们没有嘛，都没有家乡菜，对对，家乡菜。他的书中里面撒哈拉故事里面就记载，他有一篇文章叫中国饭店，就是里面好多就是我们家乡的特色做出来的。品尝经典的故乡小吃，一块腐朽的竹根如何成为旷世巨作，带您一窥象山竹根雕的传奇。竹根雕呢，我做了到现在已经有40年，我总结出了两句话，8个字，就是雕而不雕，不雕而雕。卤肉饭，我来去看看。
老板，你好，你好，你好，欢迎你，我是凯凡，凯凡，你好。哎，老板，我在这边看到卤肉饭，您是哪里人呢？我是来自台湾新北市，台湾新北市，新北市，跟我一样。那老板，我们可不可以看看您的卤肉饭呢？欢迎参观，很有那个台式的感觉。是的，是的，嗯，请坐，坐坐坐，这是我们台湾的最有名的卤肉饭。那我们今天有幸品尝一下吗？那肯定可以的。来卤肉饭，跟我印象中的卤肉饭不太一样。这是升级版，升级版。对，因为大陆很多好朋友他们都去过台湾旅游了，那所以我想说借由这一道台湾最有名的、最知名的卤肉饭，介绍给这个大陆的好朋友们。我们的卤肉饭就是肥肉比较多，然后酱油这样比较香，但这个是有肉块比较多的。对，因为这里人他们吃的比较没那么油腻，跟台湾口味有所不同嘛，所以我做了一些调整，就肥瘦比例的话可能做调整，瘦肉比较多一点。老板，你来这里多久了？我来这里第12年了。12年，蛮久的耶。是啊，一开始就是做卤肉饭吗？对，还有其他台湾小吃。做什么呢？做像台湾的鸡排啊，台湾的盐酥鸡，台湾的地瓜条。哦，你很厉害耶！你等于在这边开了一个小夜市。对对对。那平常来这边吃，台湾人多还是当地人多？主要的客人都是舟山本地人，舟山本地人，还有少许的那个舟山以外的游客。借由一碗经典的卤肉饭，叶老板和当地的朋友一起分享了台湾的饮食文化，也交流了彼此成长的经验和故事，让更多人认识台湾，喜欢台湾，成为了旅游推广的代表。乘着车越过跨海大桥，我们前往象山。听说这里有一个充满传奇的艺术，就让我们去看看。但是我今天慕名而来，听说象山竹竿雕非常厉害，栩栩如生。那我今天就是想要看您几个得意之作，您能不能跟我分享一下这样子？好的，像这件是最早了，1978年，这件是我的处女作，也是整个象山第一个高竹竿雕。我总共做了40个白天、30个晚上，雕出来24个白鹤，全部凌空飞翔的。这件作品到目前为止，如果从考究精细来讲，不是说好，精细不等于好啊。所以我在里面写的这件作品有功无益，功是很多，也做得很精细，缺少艺术。那个时候艺术啊审美啊不懂的，艺术以为越考究越精细，艺术品位越高，其实不是那么回事。为了不落入模仿俗套，张大师开始从作品的神韵意境和人文内涵角度思考。那我觉得这样走下去不对，我必须要开创一条新的路子出来。我一定要做成从工艺品提高到艺术品，我一定要把竹子的特色留出来。第一步动这个脑筋啊，可以把根须留出来。以前是根须弄掉重新雕胡须，是这个浪费，在保留了那个须，我就直接保留了这个须，这个功夫也省，效果也好。你看雕出来这么好，不可能的。所以这件作品获得了省一级的开拓大奖。这个获得了开拓大奖之后，我的信心有了，我马上对开始往后了，往后了。对，这个是绝不一个头，是我是不是把整个人做起来呢？也利用那个竹子的扭曲的线条。所以这回提拉是以前是我的一个学生去垫脚的，丢掉不要了，后来我一看拿过来翻来翻去翻来，我觉得可以做个事情，很好。这个一看就毛竹根了啊！这件获得了国家的金奖。那大师，您能不能跟我们分享一下您竹根雕的理念是什么呢？竹根雕呢，我做了到现在已经有40来年了。我总结出来2句话，8个字，就是雕而不雕，不雕而雕。掉了之后像没有掉过一样，掉而不掉，不掉而掉，不掉而掉是心在掉，心掉是最高的境界，这是想象力
是最关键的，想象力就是创造力。这样讲到想象力，由心出发。那大师，我去挑一块，您帮我看看我有没有想象力。哎，好啊，好不好？看我能不能有点天分，这样。好的，好的，好的，好的。哎，我觉得这个行。啊，哇，我觉得我挑到一个很棒的。对对。这个还打进去了、我觉得啊，我觉得这个可以雕成一个孔雀。孔雀、啊、孔雀就是这里是脖子、然后它后面这边是它的那个屁股、然后这样羽毛这样垂下来、但是您看呢、你的想象力是应该是不错、但是这个有一点难处，为什么呢？孔雀的头是很小的啊，你头一小了之后这里面是空的，这么大的那你如果把它劈掉的话，头子单变一点点啊、就是这个，你这人只能够构思一半，绝不尾巴的构思对了啊，但是上面做不出来。根据我的构思的话吧，应该是这样。好，我要听大师的想法了。啊，应该这样，你看这个人的胡须像吗？人的胡须哦，人的胡须啊。这里面掉出脸、鼻子、嘴巴做出来，像做一个鸡公的帽子吗？像的吗？有，上面是帽子的。鸡公的帽子吗？这个是头发，鸡公的头发胡须吗？已经有点隐隐约约，已经有，好像一只眼睛有一样。你们看出来？有，这个像个眼睛一样的啊。大师的想象力果然非凡，难怪造就了许多艺术巨作。张德和老师呢，有一个传承人是他的儿子，我们现在要去寻找他。看到这个橱窗呢，就是我自己的一个作品啊，您的专区这样，就这一个橱窗是。那么这里呢，我自己个人最满意的就是名字叫睡吧宝贝，其实是我大儿子刚满月啊、今年他已经六年级了。就是他刚满月的时候，我创作的这样的，根据他的形象创作的一件作品。承袭了父亲的艺术血脉，张毅老师的创作也展现了张德和大师天人合一的艺术美学，让这项非遗文化可望后继有人。前进渔港古城，享用绵密的 Q 弹甜品，感受传统的药铺文化。漫步古城的城墙老街，还有什么体验在等着我呢？接着，我们继续朝象山石浦渔港前进。这次我们又会遇见什么样的台湾囡仔呢？哎，我看到海港了，应该快到石浦了。刚刚身后的大桥，我们就可以看到眼前海阔天空。那刚刚当地的大哥跟我说，这里的山呢都是天然的屏障，海上遇到台风的时候，台湾的渔民就会躲到这个山的屏障里面。石浦渔港古城呢，也是提供他们休息避风的好地方哦。同瓦门大桥位于进入石浦渔港古城的海湾上，也是渔港的渔船出入的必经地标。我现在已经到石浦渔港古城了。那到石浦渔港古城当然不能穿这样，我们现在就要换个心情。这是一座活的古渔镇，石浦渔港古城依山临海，一面依着山，一面临着海。老城渔火远，一步一百年。接下来就跟我一起漫步古朴的石浦老街，一起体验美丽的渔港古城吧。石浦渔港自600年前就是渔商重镇与海防要塞，老街房屋拾级而建，石板巷弄蜿蜒曲折，城墙则随着山势起伏而筑，居高控港，处处可见古代抵御倭寇的遗迹。这个城墙是。这个城墙呢是在2004年的时候在原址上复建的，可以看到这个呢就是复建的一个样子，这个呢就是明洪武20年城门的一个遗址，可以看到这边呢有个小洞，小洞，对，这个呢就是当时的一个门栓，头顶这个呢就是千斤闸门，
城门呢采用前门后闸的方式呢，抵御外敌呢是十分有效的。当地居民呢把这个城门呢当做一个分界线，区分城内和城外，这边呢就是城外，这边呢就是城内，所以说呢我们现在呢进城了。哦，了解。我们上方的话就是福建街了。福建街这里有几条街啊？一共是有四条街，晚航街、福建街、中街、后街，是四条街组成的。这个呢就是古城墙。古城墙是从明朝的，对，就到现在一直保留到现在，就是体现了一个大石垒砌的一个风格啊。那我们现在这个是城楼，对，这个就是瓮城，就是把城门一关，然后这里站满弓箭手，然后把敌人给打，他就出不去了。对，好聪明。是的，然后呢，我们自己人呢，就是从暗道然后逃走，啊，这样子。这个旁边这边是暗道，对，哇，这里逃走，好聪明哦。然后我们这边是里面，然后那边就是外面，对，进不来了。对，是的，了解。登上城墙，一座雕像竖立眼前。这到底是谁呢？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位大英雄就是明朝的抗倭名将戚继光。那因为这里是一个海防重镇，我们可以看到后面的匾额威震这样，因为这里呢就是城墙，让外面的人看到都知道，哇，它的威风可以镇住整个这样保护这里。我们现在就从这边进城去看一下，写的又不一样嘞，里面是泽通银海。那泽通银海呢，我想就是指它的恩泽是通往这里面整个古城的，是的，就是这个意思。哎，进到古城真的感受不一样，哎，里面就很繁华。这个呢就是我们台湾人开的一家甜品，台湾人开的，是的。老板你好。哎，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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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老板怎么称呼？我姓陈。陈老板。哎，对。好，因为我听说呢，你是也是从台湾来的。对。对，是哪里人？哦，台中。台中，我桃园，我桃园。很近，很近。对对对，就一定要进来吃一下。好。那你们这里是卖？我们主要是雪花冰。雪花冰。那我们卖最好的是芒果雪花冰，我们可以现场操作一次。可以，可以，可以。可以，可以。那我们在做这个时候，有60%都是芒果肉，对，然后剩下40%是我们的牛奶。我刚刚看老板在转的时候，他那个手上的碗好像一直这样，才会弄成这种漂亮的形状。是的。然后我们这个基本上芒果的话，我们一定都是主配芒果。那老板，你觉得在这里卖雪花冰跟在台湾有什么不一样？主要还是季节比较明显吧，因为台湾一年四季都是不同的水果，都是不同的水果。那我们这边的话，因为我们在叫渔港的地方，然后所以我们的水果都是要从嘉兴那一边，嘉兴的水果市场统一运过来，所以就变成说我们能用的水果变得会稍微少一点。对，那我们到我们隔壁座位区来吃我们的这款雪花冰。我来搬，我来搬。那我们可以先从布丁先吃，然后到配果肉加这个冰。好好好。对，这个布丁有什么不一样吗？这个是我们自己用鸡蛋、牛奶还有砂糖去做，就是蒸，就是蒸烤。哦，蒸，用蒸的。对，所以你看它就是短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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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短的。对对对。而且其实切起来是扎实的，但上面是短一短一的这样。对，它跟我们外面的焦糖布丁不一样的是，就是说，我们的焦糖布丁时间会烤得很长。更多的是在水在跟这个鸡蛋去作用的时候，它会更绵密，会更 Q 弹，很绵密。对，它没有像我们加那个什么吉利丁或是果冻粉这样子的。对，是完完全全就是靠鸡蛋跟它蛋黄自己的那个卵磷脂，就是遇水然后开始蒸化的这个作用。很香哎。对对对对。而且可以看到它的那个侧面没有小气孔。对，没有小气孔，很厉害。这就是低温，然后用这一个水浴法，然后去蒸烤长时间的这个作用，它就会达到就是说它。会比较 Q 弹，然后很绵密，它不会像外面的焦糖布丁说会有一些大气孔啊。我们除了这个产品之外，我们还我们还有烧仙草跟泡芙。烧仙草跟泡芙。对，就是我的老顾客都在调侃我，就是说老三样，这个老三样就是这三样，因为这三样就已经是最好的了。对，这是最经典的。对啊，那经典的它一定是可以经过时间的打磨出来的产品，那它一定是最多人可以接受的。那为什么我们这家店可以十年不换菜单、十几年不换菜单的原因，就是因为就是说，第一个我们在互联网的这一个成型阶段，
我们就已经累积到一定的口碑，借着这个事上去累积了一批忠实的客人。对，也是要靠就是大家这边的喜爱。对，一定要靠，对，一定要靠市场喜欢，然后你才知道就是说你未来你做东西的受众群体是谁，他的哪一个接受度最高。对，那这一些在内地他其实都有一个专门的 APP 或者是一个公司再去收集第三方数据了，那这些可以很清楚的让你知道说你在哪里受欢迎。享用完甜品，我们续往老街漫步，抬头立刻看见一个特别的景象。我看到三个大字大街村。哦，对，这个呢就是大家健康的一个意思。这个呢是一家药铺。药铺。你看你头顶上有一个篮子。哦，对。这个呢就是吊篮膏药铺呢传统的一个卖药方式。因为你可以知道古代的女子的名节呢是十分重要的，她不跟别人接触，就是呢女子名节重要嘛，所以用篮子呢吊上吊下的方式来卖药。Hello， 你看到这里有两个漂亮的姐姐，那需要挡脸吗？那也不用。也不用。对，你就慢慢的放去。里面真的有放那个药材。是的，因为你可以慢慢的看下去，因为到那个位置了，你就可以停。你可以看到墙上呢有一句话，传媳不传女，传女不传男。他们呢是把这样的文化呢只传给媳妇，因为他们知道呢儿子呢是要出海捕鱼的，要出海捕鱼啊，常年不在家，所以说呢他们呢只传给媳妇，女儿呢是要嫁出去的。对。大街村保留了许多古代传统中药铺的场景，看病包厢、吊篮膏药、抓药柜台等，置身其中，可充分感受往日特殊的大宅门药铺文化。非遗的一个小吃是米馒头，我们在逢年过节的时候呢，都会有一道的一个美食，可以看一下。象山米馒头。对的。这个就是我们昨天开始发酵到现在为止差不多10个小时左右的一个米浆，每一次都要发酵10个小时，十个小时左右。如果一般的话看具体情况的，如果它过长的话就容易酸，如果时间过短的话呢，这发酵的不好，就米馒头呢蒸不出馒头的味道了。了解。开始这边入模，下面这个是蒸布。对的，它成型嘛。让它成型的那个布。对的，有点像那个在用那个章鱼烧那样。啊，好，那你来试试看。哦，那这么特别的馒头，它的来源是什么呢？宋孝宗就是为了他母亲特制的一种贡品。哦，之后呢，就是流传家家户户，成为贡品所使用。姐姐，您教我一下吧。这个可能比较难哦。好丑。其实我待会自己吃。没事没事的，这个也可以再补充一下。其实这样很利索的药，它就是中间不要有这种停顿的时间。对的，就是你别看这么一道程序啊，很简单的，其实咬起来其实超难，超级难的。所以说这边的人工也比较难请，咬馒头的这个人哦也比较难请。那你们帮他蒸馒头。现在要蒸馒头，这个声音是蒸馒头的声音。哎，是的。等它热气上来以后，我们才可以把这个馒头放下去。那这个热气要多久，然后可以放下去？一般的话，这个很快，马上就可以了。然后它一般蒸的话要蒸12分钟这个样子。蒸12分钟。哎，对的对，是的。蛮快的耶。哎，对的，还可以。好可爱哦。它蒸过了以后啊，就会有点小小的开花。然后我刚刚看那个师傅在放的时候，他们都有点这样弹弹弹弹弹的，好可爱哦！而且米做的真的有一个很香的米味。哎，我们赶快来试吃。哦，它蛮糯的耶，有点就是拔不起来。哦，你看，哇，你看，超级黏，有点像我们的那个糍粑，可是它里面更软。然后很嚼起来就越嚼越香，听说这个吃了之后就会成为娘娘。来人呐，本宫的蟹粉酥呢？吃胡辣、提鱼灯、食谱独特的元宵夜，拥抱大海美味的佳肴，挑战极限的真情汉子，助力推展了凯鱼节。
石浦人以海为生，因地理环境和人文历史孕育出丰富独特的渔港文化风情，连逢年过节都有着不一样的文化故事。你们这边元宵节是过十五号吗？哦，可不是啊，我们这边是过十四的，是比较有点特别的。为什么过十四啊？因为当时就是我们这边呢倭寇比较多，沿海地区嘛啊，然后呢就是当时来了倭寇，然后呢戚家军呢赶着要去抗击倭寇，是所以但是呢他们把菜呢已经准备好了，哦，来不及到元宵的时候，来不及到元宵的时候再煮了，然后呢他们把所有食材呢都放在一个大锅里进行煮，然后呢用就是薯粉，薯粉勾芡，就是我们现在说那个什么红薯粉、木薯粉，对，那个薯粉，薯粉，然后勾芡而成，然后呢叫做糊辣，糊辣。当时那天呢就是十四夜，所以说呢，我们为了纪念这个节日呢，就过十四不过十五了啊，就保留下来了。对，是的，一个小意外，但是就变成一个很棒的传统。对，是的。这个呢就是我们吃胡辣的一个样子啊，吃胡辣的样子。对，还有你看这个小朋友闹鱼灯的一个样子，闹鱼灯就是玩那个鱼灯。对，是的，花灯各式各样的一个鱼灯，其实有点像舞龙舞狮的那种感觉，是吗？对，是的。等会我就可以带你去那边看看，就是体验一下我们鱼灯的一个工作室。好啊好啊，鱼灯，我们刚刚沿路上面看的那个也是鱼灯。走进非物质文化遗产的传统鱼灯工作室，举目四望都是栩栩如生的鱼灯。鲈鱼哦，鲈鱼，就是我们常吃的那个鲈鱼，这样好逼真哦。您是怎么开始做这个鱼灯的呢？做鱼灯是吗？对啊，我那个可以说是从小的时候就开始那个爱好那个做鱼灯，向老师那个学习。您大概几岁的时候啊？我几岁啊？那是十几岁吧。十几岁的时候就开始跟师傅拜师学艺了，这样。那鱼灯平常啊，就是只有元宵节的时候用吗？你就像用啊，量很大，量很大，量很大哦，就是家家户户都要订这样子。对对，精力好像忙不过来。忙不过来，那您收徒弟吗？啊，徒弟啊。有收徒弟，这样一起做一做。这个是它的那个骨架，里面的骨架，它其实是不是钢丝的耶？现在有些材料都是算这个比较创新的嘛，是吧？哦，比较创新的。像我平时还要上非遗课是吧？非遗课。上课，这上课呢，最好是用这个材料。这个材料呢比较不容易折断啊。比较不容易折断。学的时候呢，也不会那个报废呀什么。比较不容易报废，对，比较不容易报废。哦，就是有一直在不断的前进这样子。你如果用纸条的话呢，它还要扒在火上烤，放在火上烤，烤火上烧了以后呢，冷气啊，搞不好就断掉了。就是这样，这个比较好搞了。比较好了，或者我容易可以弯曲，容易弯曲，对，不会坏，就是这样。就是每一个步骤都非常非常的精细，才可以造就我们这个非遗的鱼灯。对，是。吃着特殊的胡辣杂烩羹，提着非遗传承人手织的传统花灯，石浦人过正月十四不过十五的石浦十四夜，有着最热闹非凡的元宵节。充满鱼文化的古城，让我们继续探访。那我们现在这条街就是中街。中街，对。这个呢就是我们的一个烽火墙。你们可以看到，我们老街中的房子一路走来呢都是木质结构的。所以说呢，一旦发生火灾呢是十分危险的。我们这个前面这个白色墙体呢就能隔绝火源，防止火势蔓延的一个作用。里面有多少座烽火墙？我们现在保留一共是五座烽火墙，但是每隔五十米呢就会有一座烽火墙。好精准哦，每隔五十米就有一座。对，可以起到一个分区的一个作用嘛。你看小姐姐可以看到我们这边呢就是我们的一个海螺花，这是我们比较有特色的。好漂亮啊，这是真的海螺吗？是的，也说它是爱情花。那为什么呢？因为呢渔民呢出海捕鱼，然后呢捕到了这个螺的带回家送给自己的妻子。妻子呢就把花呢种在了我们的一个海螺里，所以呢也叫做爱情花，就是也算是一个思念的意思，这样。对的。我们现在走的这条街就是中街，是欧卡中街，对，是以前呢最繁华的一个商业街，现在呢就是以店铺为主的，可以看到我们这边有很多的店铺。对，我看到这边有很多卖海鲜啊，然后卖饰品的地方。
象山的饮食文化中还有一道特色佳肴鱼滋面。这个鱼滋面是用什么鱼做的呢？这里的马鲛鱼，东海的马鲛鱼。马鲛鱼是只有这里有？只有东海有。运用当地的马鲛鱼，古城居民发挥了料理巧思。每个季节的鱼的肥的程度不一样。什么季节吃最好啊？现在呢是吃的是就是马鲛鱼的南点马鲛。南点马鲛鱼。是最好吃的季节。是这个吗？对，就是这个一条一条的呢。就是这样一条一条的做起来的。那它怎么变成这样的啊？先把鱼肉给它剔出。剔除鱼。剔出了之后，然后再它捏成这个面。再把它切成。一丝一丝的做起来等于先把它打成鱼浆啊，和成面之后再切出来，跟一般的面口感有什么不同？这个口感很 Q 弹的，很 Q 弹的啊，咬起来的时间很有咬劲的，很有嚼劲。这个鱼食面的地方传统的吃法，家家户户都会有的那种，家家户户都会做，都有的。逢年过节都有这个菜的。平常吃，然后过年的时候也吃，这样。对。两个一起，他说去腥之后会比较清爽一点。泡它一下，这青菜也稍微这样烫一下，烧出来的颜色光滑。然后这个是油吗？香葱。香葱油。香葱油，这样炒起来比较香。现在要勾一下芡。那我们现在就立刻来品尝鱼滋面喽！好香啊！这是他们象山特有的鱼滋面。有点像鱼板跟板条的那种混合的感觉。然后因为它有勾芡，所以很好入口，配上他们当地的莴笋，还有红萝卜跟芹菜一起去炒的。很滑顺。鱼滋面是当地年节喜庆必有的菜肴，一口吃下的不仅是传承的美味，更是团圆的味道。古城内怎么会有座亚洲飞人馆？赶紧来了解一下。这个呢就是柯受良，因为他1992年的时候呢，得知英国特级演员呢要飞越长城，他觉得呢，长城呢不是中国人的象征吗？他觉得怎么可以由外国人来飞越呢？第一个呢，肯定是要中国人来完成。是。然后呢，他就飞越了金山岭长城。这辆车呢，就是日本雅马哈，就是他当时所飞越的车。金山岭长城呢，高呢是38米。对，他就是飞越长城的第一人。1997年的时候，6月1日下午1时35分呢，柯受良呢就是驾驶了这辆车呢，成功飞越了黄河壶口瀑布。朋友们，他的战车再一次从跑道的起点冲向了起跑点，起飞了，过去了，成功了。黄河壶口瀑布呢，位于陕西省和山西省的交界地，可以看到中间呢宽呢是有55米。他用了150码，1.58秒呢是成功飞越了，只用了1.58秒呢飞越了50米，对，50米，哇哦！2002年的时候呢，柯受良呢被受邀从拉萨至尼泊尔拉力赛呢，并做助威表演。柯受良呢就是驾驶了这辆车呢飞越了布达拉宫广场，这个呢也是他生前的最后一次飞越。原来柯受良是在石浦出生的台湾英啊。即使成名后仍对出生家乡有着浓厚的情感，难怪石浦古城内成立了这个亚洲飞人馆，以纪念他不平凡的一生。第一届开鱼节，就是由他来助力，带了很多他的好友。第一届开鱼节他来助力的。对，前面好几届都是由他来助力的。为什么呢？就是因为这里是他的家乡呀。对，这是他的家乡。对。他呢把很多好友带过来之后呢，把很多台湾文化啊什么文化来这边一起交流。开鱼节是一个什么样的节日呢？就是保佑渔民出来捕鱼平平安安。就是每年的5月1日至9月中旬呢，就是我们禁渔期。到了9月中旬的时候呢，就会有为期3天的一个开鱼节仪式，就比较
就是很大。我们早上去的那个铜瓦门大桥呢，就是当时开玉节的时候呢，会往那座桥下面过去。前进象山影视城，高空悬吊，火药爆破，特技摔车，激素漂移，一场惊心动魄的飙风特技就此展开。来到象山影视城，一群电影飞车动作特技表演者，由一位来自台湾的英娜领军，正准备展开一场惊心动魄的飙风特技。影视城，听说这里有一个承接着柯受良先生精神的来自台湾的车艺飞车特技团，我们今天来认识一下他们。明哥好，你好，你好，你好，我是凯凡，欢迎欢迎欢迎，今天来跟你采访一下，这样好，没问题，请坐，请坐，请坐，听说您是柯受良先生黑加班的算后辈吗？应该来讲是由一位朱柯峰朱先生，他去年去世了，但是是他带我入行的。对，所以您有自己成立一个班吗？有，就是就名家班，对对对对对，黑加班、名家班，是。那您有听过柯受良先生的一些故事，或者是应该您没有跟他接触过吧？有，但是不多。是，那有什么可以跟我们分享的？那是以前很早以前拍过一支片子，那个是我们在做摔车的动作，我带了另外一个人。那他也是男的，然后他摔的时候，因为他穿裙子，他穿裙子，脚开了就 NG 重来。对，是这个脚。对，事实上面，其实，在拍摄的过程当中，黑哥其实他蛮严谨的，对，做任何事情他非常的严谨，而且很注意我们的安全，对，就像我现在一样，对着我们的这些演职人员都是安全第一，是，对。想一下，你有没有受伤过？这样，因为一定肯定那么危险的动作。我进机场，那个安检门，如果说他不叫的话，表示安检门是坏的。对，我左脚钢板，右脚钢钉，右手缝100多针，鼻子的骨头是拿膝盖骨头补的。鼻子从膝盖里面。对，骨头补的，对，所以我鼻子很挺的。那你为什么会选择这个工作呢？以前我是赛车，赛车手。对，然后完了，你刚听到那些伤是我在一次比赛的时候受伤，然后这个国际汽联判我说终身禁赛，那我年轻我什么都不会，我只会车，然后慢慢这样接触到电影啊这方面的车技的东西。是，那您第一次的成功的时候的心情是什么？对，练很久吗？也没有什么，因为其实这些东西都是我们的基本功啦，因为你在赛车的时候，你已经学到很多东西了，学到怎么样自我保护啊这些。那第一次
最爽的一次就是翻个车翻完了以后就是付我钱，要我成功了，对，我应得的。当然了，每一次我们在做一个动作的时候，其实，我们想象的已经不是说危险不危险，因为所有的安全的东西都已经设想好了，只是说那个点卡的准不准而已。对，因为我刚刚看那个表演，每一个时间点都要掐得很准，是才会让刚刚好爆破的翻车。对，没错，就很精彩，每一个点都把它卡得紧紧。两位幸运的女神诞生了啊！今天非常的勇敢。好，上车以后，如此纯熟的飞车动作特技表演，都是明哥的团队经过不断的练习精进，才能带来如此震撼的感官体验。每一部精彩的电影都有一群像明哥一样的工作人员在幕后默默的努力着，他们或许在片中看不清楚脸孔，却是作品中最不可或缺的英雄，让我们向他们致敬。